最后一个，我可以被冻死，也可以被饿死，但我好想硬撑。能不能让我再见一见他？拜托了，我好想他。平平安安的，那就是对得起我。苏嫂跟我说你发生危险的时候，我快担心死了。还是我不好，我从来都没有这么害怕过。你没有不好，反倒是我，还要劳烦你来救我。抱歉啊。夫人，他们怎么叫我夫人啊？我不，不好意思，各位，我夫人害羞了。快把我放下来！我不，都愣着干什么呀？跟着呀！